今天给自己放个假，去威海找老赵谈谈心。每次走到烟台南站，心情都无比的复杂，这里有太多的回忆。老赵要请我吃大餐了，铁锅炖。好，来三位。有预定吗？没有。要预定吗？不开心的事让他过去吧，啊，别想。行啊，好行，咱吃顿饭。好。他在威海呢。过来呀、啊！哎呀，没事，我跟你说哈，走吧，走吧，回店里唱首歌。去唱歌啊？好啊，晚上这没啥条件了，咱唱首歌就好。有一个天明，以为自己能入睡，他跑出来挤兑。我不想回应。并不是心有理亏，但我认所有的罪。可怜人都是用可悲的事来追，感动自己也骗不了谁。我全部不了自己，把自己灌醉，早在这样难告罪。分开了以后，就像幽魂在漂浮，现实逼我接受，偷走我眼神，就像慢了的星针，闭上眼开始沉睡。可惜这忧愁就像永久消不去，开始了失眠，我开始沉醉，叹息了这刻独自开始想流泪，就在这一刻求罪。